那今天很荣幸代表乡镇农场来跟各位分享，大概分享两个关键人物的故事，还有这个农场到底是做什么的。那简单来讲啊，那个乡镇农场我目前就在这边服务。那乡镇农场坐落于台北市的五指山区，它是属于一个治疗型社区。治疗型社区啊，其实在国外已经行之有年了。它是一个集合一群共同经历的人，像我们这边就集合一个共同有吸毒经历的人，在徐有胜先生的带领之下，让他们在这边共同的生活、共同的工作、共同学习，那依同样的目标前进。那共同的目标呢，就是戒除毒瘾。对，那他们在农场都做些什么事呢？对我们来讲啊，农场有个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有机农物。那发展有机农物啊，并不是说我们一开始建立农场就朝这个方向做，而是我们刚好有这块地，然后我们的团体啊，也是对有机农物比较有心得。那徐有胜先生就希望来做有机农物。那我们还有一个特色就是社会型农业。社会型农业就是说的比较专业一点啊，是大概在这近十年以来，在欧洲国家比较兴盛的一种方式。它是一种在当地传统的农业一种创新的方式，就结合了农民，还有心理工作者、社区工作者、法院，甚至医生、照护机构结合这些人之后，来进行一个对于特殊的对象，比如说青少年、儿童，或者是弱势团体，或者是像药物成瘾者，然后让他们在这边进行一个生活跟工作，然后一样会以生产的东西为主要的销售。像我们在这边种菜，我们还是要自己来贩卖的，我们并不是种了菜自己吃完就结束。对，那对这个新兴的方式而言呢、啊，它是等于说可以说是预防医学的一环。然后也是比较新的概念是绿色照护。那特别我要说一件事情啊，我们并不是参考国外的机构然后来发展这一套东西。其实在我们发展这一套东西之前，我们并没有听过这个名词，而是我们发展了大概4-5年的时间，然后国外包括日本的学者还有台湾的学者来看到我们的发展之后，建议我们可以朝这条路发展。对，这是农场的现状。那除了有机农业以外啊，我们还发展一个社会型企业。那如图片所示，是我们更生的伙伴。我们一年大概有5000多人次的各界团体到农场参访，这也是农场一个比较特殊的特色。然后我们还建了一个披萨的10座的窑炉。那像这个图片当中，就是让我们的更生伙伴教导这些参访的民众，来让他们能够学习怎么做披萨。那这也是我们让更生伙伴能够有一份收入，让农场有经费支持下可以继续运作。那我接下来要介绍一下农场的背景哈。我们农场这一群人所有的工作人员呢，其实都跟福智团体有关系。那我们也是遵从的福智的创办人上日下场老和尚的教诲，然后以帮助别人为目标来进行这个农场的置业。那个福智团体可能没有那么出名，但是说起李仁，可能大家会比较有印象。李仁是全台湾最大的有机连锁的商店。对，那李仁就会让大家比较清楚。那说到福智团体，它其实背景是我们其实是一个读书会，非常多的班级的读书会，所以农场的现在的地主，然后徐有胜先生，还有张老师跟我本人都是这个读书会的成员，所以说起来我们就是一个研究这本佛经的这本论典《菩提道次第广论》的同学。所以说起来我们的关系是同学。那也因为在这个共同的学习当中，我们体认到帮助别人是我们可以成为一个宗旨的方式，所以我们共同加入了向日农场，来协助这些更生的伙伴。好，那我接下来要介绍一下农场的缘起。农场的创办人其实有个关键的人物，就是徐有胜先生。那徐有胜先生啊，他大概14岁的时候，他家里是内湖这个地区的望族。那14岁的时候，他中辍离开学校。对，那你大概会知道哈，这个走上黑社会这一条道路的，大概
背景都会差不多。14岁还在读国中的阶段，他就离开学校中辍。那在我们那个年代啊，他的年纪大概50多岁，在那个年代啊，他首先接触的就是强力胶，然后到速士康，然后可能有些毒品大家听过，就是红棕白板，然后一直进阶到安非他命跟海洛因，这些他全部都用过，然后期间有30年的生涯，对，那简直就是一个人体的实验室一样，各种的毒品都使用过，那30年的时间都经过这个毒品跟监狱，还有进出监狱的生涯，那他大概在22岁的时候，在人生有个比较大的转折。22岁的时候，他父亲过世，因为他父亲当时是内湖地区猪肉的大盘商，所以他就继承了大笔的家业，包括土地跟现金等等。那包括内湖现在这个湖光市场这边的土地都是他个人的，所以看他当时继承的家产有多少。但是继承这笔家产呢、啊，他并没有好好的做生意，或者是从事一些行善的行为。年轻人，他14岁中辍，继承家产，有一大笔钱之后啊，他做的事情就越来越夸张。他甚至自己组织帮派，然后从事不法的行业，暴力讨债。那也因为情节越来越重大，所以当时被移送绿岛管训。然后在我们那个年代，移送绿岛就是非常严重的事情，然后还被移送了2次。到8年前的时候啊，8年前的时候，他这个财产啊，因为吸毒的关系，那因为吸毒让整个人的判断力都有非常的差，所以就算有大概2、3亿的这个金钱，也全部挥霍完毕。对，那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，因为当他把钱用完，那个房租都付不出来的时候。各位知道吗？他也并没有放弃毒品，就是说他还舍不下毒品。对，那在他形容当时就是都没钱了，可是每天醒来第一件事就去找毒品。那在当时啊，他有个女儿，那因为以前他的家境非常优渥，那这个女儿他都交给保姆带，因为吸毒的关系，所以他的前妻啊，在女儿大概出生没多久就已经离开他了，所以这个女儿一直没有妈妈，所以他对这个女儿也相当亏欠。然后这个女儿，虽然给保姆带啊，可是成绩表现一直都还不错。到大概国小的时候，据她说还拿过市长奖。那市长奖毕业的女儿啊，进入到国中之后，大概也约莫14、15岁的环境，的这个时间，那也刚好她的这个金钱都用完的时候，她就请不起保姆了。但是突然之间，学校的那个学务主任就一直找徐有胜先生到学校去，那发生什么事情？就是说他女儿啊，经常结交这个校外的人士，经常结交校外的人士，那也不太愿意回家，或者是到学校念书，那成绩更不用说了，就开始一落千丈。那这个徐有胜先生那个时候想的办法就是每天去学校接他女儿，那没想到女儿还不跟他回去，还用三字经辱骂他，对，他这个时候才发现事情大条了，对，那因为他当时在那个内湖地区啊，也算是人脉比较熟，而且他也进出警局很多次，所以他就请警察稍微打听一下他女儿交往的对象是哪些人。那一打听之下不得了，他女儿交往的对象啊，多半都有毒品乃至性侵的前科。他这个时候才察觉到女儿即将走上自己的后路。那即将走上自己的后路的时候啊，其实他觉得他身上也没有钱，也没有办法带女儿离开这个环境。所以他当时也叫女儿不要上课，那就常常去跑法会。那因为他当时啊有个工作，就在湖光市场卖猪肉。那猪肉摊他也不顾了，他就看哪里有法会，然后就跟女儿一起去跑法会。那跑着，大概知道这个人开始想要开始改变，那就有一个市场的一个同学，也就是广论班的同学，介绍他开始读广论。对，那他心里想说，哎，那个反正都是佛法，他也不排斥。那徐有胜先生啊，他大概就是跟佛法比较有因缘，说他在当时啊已经求助无门的情况下，很奇怪，他就是听到佛法，他就会觉得说，好像菩萨唯一能够只剩下菩萨愿意聆听他，所以他跟佛法的因缘就这样子开始。那辗转又得知啊，那个福智团体，也就是广论班这个福智团体啊，在云林有个寄宿的学校啊，那他听了就更高兴，
他希望说能够把那个小孩送到这个学校，那在那边跟内湖这边的朋友跟环境都隔绝，这样子他女儿就可以得救。那所以，但是唯一的条件就是他要好好的认真的来上这个读书会，来上这个广论班。对，那好，那徐有胜先生呢，他也非常的尽责，他就开始认真的上课。但是因为开始上课之后啊，他也觉得说自己的状况不能继续下去，他就开始想要戒毒。那在那个缺乏专业的指导之下，要戒毒其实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。我刚刚有介绍嘛，他已经使用海洛因非常长的一段时间了。那海洛因的生理戒断是非常困难的。那他那个时候就突发奇想，就是到台北市的松德院区。松德院区是官方大概是首屈一指的戒毒的中心，但是他没有想到的是，戒毒一天的药物啊，一天的那个金额就要6000块。对，他说他当时是没有钱去支付这笔费用，所以他就没有办法，那就要回到家里，那回到山上，因为刚刚在五指山，他还有个家里面的周厝，就是祖先留下来的旧的铁皮屋，祖先留下来旧的铁皮屋，然后那只有回到那边，然后自己关起来，这样戒毒。他说忍受了7天的痛苦。那这7天当中啊，大概也不能吃、不能喝、也不能睡，然后身上的骨头就像是有蚂蚁在钻咬一样，这样子度过7天。他说，唯一陪伴他的就是把那个电视机打开来，转到那个佛教的频道啊，听法师在说法，就这样子度过7天。那也很幸运的，他就存活下来。那从此以后啊，他就希望在刚刚我指的这个地方，向日农场，然后开始耕作。